好，艺人纳豆最近呢打入教育圈，可不是他要转行了，而是有几间的学校把他写入了教科书跟数学试题当中，让纳豆很得意。而其中这一道呢数学题设计了这个情境，让纳豆去电影院买半票，拿他的身高来做文章。而正确答案，纳豆居然最高只有130公分，让纳豆自己都哭笑不得。纳豆两个字最近很红，响亮名字转战教育界，被出在数学考卷上。试题问：电影院规定身高100公分以上、130公分以下的人可买半票，身高 X 公分的纳豆可买半票进场，要学生回答 X 的范围。只是依照这个题目，纳豆身高最高才130公分，让他忍不住哀叹：原来在出题老师的眼中，他还不足130呢。是觉得好玩啦、啊、但是就增加同学学习的那个乐趣，我觉得其实还蛮酷的。身高被拿来做文章，纳豆一笑置之，但他本人有158.5公分啦。除了被当成数学考卷主角，最近又有某学校商业概论课本写到，纳豆以无敌铁金刚换到一张老照片是属于商业行为，让纳豆好惊讶，老师竟然连他的兴趣都知道。啊，原来老师也知道我喜欢公仔，我就觉得感觉到我好像活生生的活在这些老师身边，我觉得感觉还蛮棒的，就比较像朋友这样。对啊，我觉得很荣幸。被当成考题和教材，纳豆说虽然荣幸，但也有压力，得更注意自己的言行举止。纳豆也呼吁网友，要是再看到以他为名的考题，记得要转坡，让他虚荣一下。全球夏俊成、陈昭谷台北采访报道。